反向的一个小飞球落地，形成了安打在界内。李凯威敲出了安打，这是龙队今天团队仅仅第四支安打。外侧的速球，反方向的安打出现。伊利吉奥敲出了安打，一人出局之后，龙队攻占了一二垒。哦，强势出现喽。二垒上是李凯威，一垒上是伊利吉奥。这一球棒子有打裂的声音，右半边的小飞球，二垒手往后退，赶不到落地，形成了安打。二垒上李凯威绕过三垒之后回来得分，龙队在七局下半追回一分，吹响反攻的号角。目前二比一，龙队只剩下一分落后。非常好哦，非常好的一个击球，所以说打到棒子最细部哦。还是锁定到一个比较好打的一个变化球去做攻击了。这球其实打得没有很结实，但是落点是好的哦，结果也是好的。龙队现在是打破了鸭蛋，简直还一分落后。龙队也换上代跑，拿摩一样取代马斯格斯。像前面第一颗球我说的一样，你这个高起来狮头变化球一定要去做出手做攻击。对，那马斯格斯也确实做到。对，而且这个跑垒判断也非常的正确。没错，李凯威判断的第一瞬间判断非常的好哦。